这台是振动机，就让刻在那里振动，振动了之后呢，就来到这个灌油的部分，灌油的机器就是这台灌油的部分的灌油泵在哪个地方呢？灌油泵在这里，这是灌油泵，灌油泵灌好了之后呢，就来到这一台是。一台套盒之后就变成灌油好的品种，